购物新体验，虚拟试衣间，动动手指换衣完毕。网购市场竞争激烈，推陈出新是一定要的。网购品牌 LuxJoy 和设计师品牌 Austin W 在金站打造了这间快闪店，其中最特别的是虚拟试衣间。消费者在荧幕前只要动动手指，就可以快速换上不同服装造型。像这样帮荧幕上的 model 换上想搭配的上衣裤子，发型也是可以变换的。从2017年开始，我们开始在谈新零售的销售模式，就是让 online 跟 offline 跟实体店面这三个元素能够组合在一起。那透过这样的模式，再将让消费者购物的行为回流到线上去，创造一个新的购物的环境，也就是一个现在所谓的360度的购物环境。也可以直接用现场提供的平板电脑，把喜欢的商品模拟穿搭，最后只要扫描 QR code 放进购物车，就可以买下它啦。俯瞰通新闻，小心手滑，报道。